OK，对面是盗贼。我们这一副其实是一个挺憨的牌组，然后基本上如果等下记牌器正常运作，你就可以看出来，或者我们抽到关键章，其实蛮不想抽到关键章。我们是一个黑暗之门术师，然后我们整副牌只有两个手下。我们整副牌只有两个手下，然后一个是奇卡特斯，哦，他是侦察仔哦，那我们有可能打不赢他。一个是奇卡特斯，一个是，请不要抽到，OK，一个是吞吞鱼，所以基本上都是干扰对面 combo 的东西。那如果说他是这个东西的话，他是偷偷贼的话，其实我们应该会比较辛苦一些，七张牌，我们可以直接稳定魔火剑就好。8张牌，这样等下会到8张牌，然后我们再打黑暗之门，这样刚好会触发。基本上就是想要把那个手下降到很低费啊。可惜没有拿到提卡特斯，然后提卡特斯我们可以再做很多好事。好想要提卡特斯，他傻眼，他想说我到底做了什么事？惨哦，我们可以灵魂消切，纯粹在破坏别人牌组的牌组，就是我。重点是这副可以很早出了，因为现在如果你有看昨天影片，就知道我们有些牌组是可以 T6 斩的，所以我们需要这个黑暗之门来降吞吞鱼还有提卡特斯的费用，让我们的斩杀线比较高一点。第二张黑暗之门，这会降5费，所以提卡特斯会剩1费。然后大家在魔化哲学。然后把他牌库烧光光。嘿嘿嘿嘿嘿，怒烧10张，看谁疲劳比较快。没有，我们应该这样就直接就赢GG，黑暗之门术士，术士还是一样可以做一些不大科学的事情。
OK， 我们一定要留黑暗之门，然后一定会回吸取灵魂跟魔火剑，这应该是换掉回火，回火没有到那么好。那之所以会有魔火剑的原因，是因为现在的那个什么矿道穴巨怪还是什么鬼的，那张超级恶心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留这个来解。太容易被惩罚了。你如果用一张法术就把它解完的话，就还好了。问题是我有点在想，对面圣骑可能不会直接裸下那张一废小憨儿的魔血。他是圣骑啊。费可以解就直接解吧。等下，这张怎么来的？No， 这样我们这局应该变得很难了。自然有八张啊，七张，就等下抽牌就八张。我们会拿到一个两费的吞吞鱼啦，两费吞吞鱼其实还不错哦。我们打学院之魂也有一点随便啊，不过问题是他这边可能会有一些东西。抽牌。文明棒其实错哦。我们等一下应该是黑暗之门，然后钱币吞吞鱼，先打一点节奏大件事，吃掉。我们要找时间打符文命银棒。我这边多带了一个扭曲虚空啦，所以提卡特斯现在有更多降费方法。我还是蛮想要在第一个扭曲之前先把它孵化出来，这可能很困难就是了。这时候我们的那个恶魔血研读就有点用了，你可以把它降成五费，然后巫妖就可以孵化它。全清。伤害还是太高，选个大只佬吧。我们其实有灵魂碎片可以摧毁，选个大只佬。这只的问题是，它会影响我们的死者附身，每一只都有问题。不过有嘲讽，里面还有生命切缺。巨巫妖，巨巫妖倒是挺好的。啊，抽三张吗？我已经看了这个叙述好几次，我还是没有，有点无法置信他会抽三张，有点多啊，兄弟。给他腐化了。
所以接下来我们可以用魔化哲学来复制这张，然后就可以把它牌库爆光光。我们要找时间上这把刀。邪恶绽放，这边是十，超过十五，三加三。去虚空。船体破坏者，快点啦！我们还要扭了。可以吗？我有点想上这张啊，接牛，他只剩十六张啊。问题这没有办法一起下，因为他们都降两费，所以蛮想打这张，然后按能力啊。化哲学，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没有办法顾死者复生了，因为这边有很多东西，然后这个也有东西，所以反正就未必会把这个拿回来。我们应该想要他交更多东西，那我们再搭扭曲虚空之类的。Oh shit！ 哇，剩十一张。最喜欢认真的输赢。有爷啦！对啊，这样他牌太多，这张好搓、喔，这张超搓的。真的，其实没那么重。Oh my god， 他剩十张以下，我们可能要直接打了。对啊，我们要直接打了。有点烂，有点烂。所以我有机会可以没收他三张牌之类的。OK， 我们还有一张扭，所以就没有那么抖。如果没有这张钮的话，其实还蛮逗的。前来报道。来点大破坏吧！来点大破坏吧！全部都抽出来了。大破坏吧！九张。吞吞鱼哦。会不会死？有可能会死。三五十五。
解掉一张的几率是多少？好像也挺低耶。会被风怒直接干死。招牌不是很重要，我们要想办法赛姆化裂隙上来。所以他还有七费那张会给他希望圣器什么的，所以大好。他先打这张哦，我想要先压能力吗？三，OK， 要赢了吗？这好歹是六点伤害，哈哈，把他给坦超多了。他应该还有一张冲刺牌，因为他的暴风城之王。哦。OK， 坐稳了。邪恶绽放。灵魂消切，我们就灵魂消切，然后，灵魂消切，我们可以灵魂消切邪恶绽放，能量还是不够。其实可以坦，主要是这个可以出来，回去也会变小子，也不会变七七。我这是三三了，这是一个三三。呵呵呵呵，GG，呵呵呵，看，我不知道，我还有一张真的牌啦。然后干我脸还是要解怪，可能要解怪啊。他其实可以把，可以从里面拿一个一一出来，可是应该不划算。挂机也太残忍了我们来算一下哈，我们来，他下次疲劳是四，所以是二三三四四五，二三三四四五，二三三四，二三三四的话是十二滴，然后我们三轮绝对可以灌他十二滴，所以他大概剩三轮。我们赢定了吗？我们赢定了。因为我们手上还有两张这个魔魂玉足。三轮我们也只会多抽两个疲劳而已。哈哈终于又赢了一场，老天啊！
应该是全宽。哦，老天啊，好难打哦，这一副。我们要钱币符文秘影棒，我蛮确定的。然后希望他没有办法处理。任务牌组还啊、哦，任务牌组还是超恶啊！我们抽到这个超级糟糕。恐惧巫妖倒是张好牌。我们可能会考虑钱币留给恐惧巫妖。我们需要更多的火药。小鬼。等下可以打两张出，哇，当真，是一废武器吗？会打满连血，不是一废武器，一废武器，超痛，这可以腐化它。我们会更想要能够先上这张啊。看，我们可以巫妖之后，然后再钱币巫妖的英雄能力。哦，老天啊！嗯，就现在变成是打这张啊。哦，我们现在也不能钱币巫妖英雄能力。十二 D， 这嘲讽对不对？等一下，快三分之一，我们可以这样全部再降一费哦。直接英雄能力就好了吗？邪恶绽放，拜托中 ，OK， 赞，好，这一局有救了。这一局有救了吗？重拳也走了，我们还有嘲讽。哦天啊！
跟我换牌，好现象，吓唬他们，吓唬他们。哇，好现象，这真是个好现象。OK， 我现在要想办法来抽魔化哲学。没有抽到哦，七张。发现宝物！我好像没有做事哦。OK， 看起来他没有防吞吞鱼是个错误，赞赞。